老花爷每日一答，回答一下触宝的两个问题。第一个，触宝说你看我这个怎么回事，这个呢是金鱼吊兰，他说黄叶子好几年不开花了，其实就缺肥料了。你对于肥料你怎么理解呢？你像老花一家哈，你看三角梅基本上都是秃噜秃噜光开花，就是我们家里面养的很多花吧，首先我们会从品种上考虑啊，再其次呢我们会施肥料的。由于前期呢那边有个1000多棵，就是根刚扎稳的时候我们没有及时施肥啊，它就开花了，开花之后呢叶子就黄了，然后呢到后面它就一直长得不如后面我们这些及时追上肥的，你看这些个都开得特别好，对吧？这个还是这个老话说的话，庄稼一枝花全靠肥当家。养花呢你活不活啊看浇水，养得好不好看施肥，就这个臭宝你是明显的缺肥了，明白了吗？然后呢关于这个金鱼吊兰，它一般是在冷凉的时候开，大部分的多浆植物多肉植物包括兰科石斛多肉类的一般都是在春秋天开，一般哈，所以说它很热了也不爱开。下个臭宝说金边瑞香刚买回来好像被冻了怎么处理？不用管它，叶子自己掉就行了。我们去年也好前年也好包括今年，我们有时候也会从广东尝试性的去测试性的发一些品种过来，都会大面积的冻落叶。别说这玩意儿了，就是福禄桐啊那种热带植物，就是骤然降温冻掉了叶子它也能长起来，它别长时间的冻烂它的这些个组织就行，明白了吗？所以说还能缓过来。下个臭宝说老花一帮忙看看这个天鹅绒有红蜘蛛，喷红蜘蛛的药还长红蜘蛛，其实这个东西你怎么理解呢？红蜘蛛啊你像我们也会经常遇到，尤其是在月季上面，它有几个点啊。第一点呢它是长到叶子的背面，知道吧？第二点它繁殖速度很快，3天一代，所以说耐药性很强。我们基本上当天打了药啊就会观察一下，如果说还有活性的话我们晚上接着就追上了，就是一天甚至干2遍药，而且会换药。就是你用什么药呢，就是带螨虫那个螨字儿，螨虫的螨字的那个杀虫药，你比方说打螨灵丁符螨酯还有这个好多哈，反正就是带螨虫的螨字的螺虫乙酯之类的，或者是那个二维菌素这些个，就是换着来，尽量的用2种或2种以上的药，叶子正反面都给它喷到。你像你这个了，你拿到洗手间里边，用水稍微冲一冲，把叶子全部冲干净，再去打药，效果好很多。你像我们打药都是从叶子背面打，这样侧着打，懂了吗？红蜘蛛它难缠，你这个不光是你觉得难受，我们也觉得难受，你找对这个点就行了，就是换药，叶子正反面都喷到，啊，有条件的最好是用水冲一下叶片，冲干净再打药。下个臭宝说只有几朵花刚买来1个多月不知道能不能再开花，你说的这个是杜鹃花啊？哎呦养的真不错哎，你养的挺好的了，很多的花友养杜鹃花它都养不好，因为杜鹃花怎么着呢，它对空气湿度的要求比较高，你像我们大棚里面空气湿度现在有接近70-80，这个就很舒服，如果说你家里边空气湿度只有20-30那就很干了，它那些花苞它就打不开，你是怎么理解的？你南方的那些小姑娘长得很水灵，你到了北方你要扔到大沙漠，尤其是甘肃那种黄土高原那种地方，又干又冷的地方，她手皮子就裂，脸皮子就裂，她就不新鲜，明白了吗？这个杜鹃花就典型的南方小姑娘了，所以说这个花友养的已经很不错了，其他的花友也可以跟她取取经，应该家里边挺润的，空气湿度挺高的。下个臭宝说骨朵水哒哒的，之前天天喷水现在怎么救它？茶花跟杜鹃花一个道理，你别老是喷水了，你就我给你打个比方说，你像南方的小姑娘来到我们北方的脸干脸裂手皮裂，你天天喷水有用吗？好家伙的你还弄个喷壶天天给它喷着呀，以水续命啊，没用的，明白了吗？增加空气湿度才是正办，好吧。养的也挺不错的，这两个花友养的都挺不错的，养的都挺好的，别的没什么了，反正杜鹃跟茶花的话花友们多注意空气湿度，其他的都很好说，明白吗？觉得不错记得点个关注，有其他养问题呢可以视频下方留言，记得关注臭宝，我是老花一，养花最得意，白的臭宝。嗨，嘿嘿嘿嘿。